18万的事儿，没花钱就解决了。有个粉丝私信我说，通过朋友的渠道买了辆2手车，但是被坑了。走，咱去看看到底怎么回事。你好，是小刘吗？宛如是吧？是我。你好。车怎么了？这车它总响。检查了吗？车商怎么说？车商他不管售后的事儿，去那个4S店跟我说是分动箱。对，分动箱，他跟我要18万。我一听我说你别碰了，我赶紧过来找你了。那咱先上车吧，我开着试一试，正好去趟修理厂帮你看一看。行，走。哎，这车开起来确实有这种嗡嗡响的声音，是吧？我就说这声。哎呀，峰哥，我这车开起来有点异响呀，分动箱好像是有点问题，帮我看看吧。没问题，到我这就对了，专门检查越野车。好嘞，升起来了。怎么了？是磕着了还是咋了？没有，没磕没碰啊，没漏油。这是什么情况啊？刚刚我听是后面有嗡嗡响的声，这轮胎装反了。轮胎呢都是分内外侧的，外侧呢是 outside， 内侧呢是 inside。如果没找到这个标识的话，没关系，看生产日期。这个明显就是反了。辛苦小哥哥给我们把轮胎正过来了。没事，应该。现在把这个轮胎重新装上，再出去试一试，看看还会不会响。轮胎装反了，影响抓地力不说，而且时间长了会偏磨，很容易爆胎，特别危险。你听，现在就没有嗡嗡嗡的声音了吧？峰哥，完事了啊，这车啥事没有，就轮胎装反了，这咋算呢？哎呀，算了。哎呀，大方呀！你没事，出来玩就行，好吧？好嘞，你能想到吗？18万的事儿，没花钱就解决了。哎呦我的妈！